我的冰箱下面全部结冰了，那抽屉都拿不出来，也放不进去了。这个冰箱是15、16年了，差不多要换了，它就是一次都不烂，我也舍不得丢掉。就是下面有点结冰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现在我要想个办法把它弄下来。现在我拔掉了电源，下面放一个面盆，那个冰莹呢就会滴在面盆里。我还绑上了一个吹风机，把这个冰融化。越放是这样，很好。就这个办法，等一下来看是不是会融化，会掉下来。很多冰，我也没时间站在这里陪着他，我就去做事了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，看冰莹的怎么样。这么多冰快的掉下来，才几分钟。这个很容易的冰。把这个吹风机绑在凳子上，只要这样的移动一下，这个办法是不是很好啊？朋友们，你们看，我现在来拔单那个电源插头。你们看一下，清理好了吧？总共花了6分钟，6分钟就全部融下来了。不过你们要记得，拔断冰箱的插头，就开始拿吹风机绑在凳子上。这个冰箱就是这2年开始结冰的，就这么好了。这个办法真好。好，就这样放好了。如果朋友们有我类似的冰箱，你可以